屏東市區昨昏是發生一件鄰家厝着賊偷的案件，這門鎖呢，互人家破壞去，而且厝內底安尼囂甲亂糟糟，判件超過1萬塊，而且這個賊偷竟然立時過來犯案。這警方呢，頭起先是表示講，附近路口這監視器呢，攏已經過樣去，也毋過當地這個里長煞講，其實佇113年的時，就有裝這新的監視器，而且運作是正常的，兩邊的講法煞攏無對同。就是你回來的時候，門是開着的，對，鐵門是開着的。當事民眾帶記者到門口，看到門鎖，互人規個烏掉，厝內底着賊仔，損失1萬外塊。住戶表示是太太18下晡2點外，轉去厝才發現，互人敲甲亂糟糟，就隨敲電話報警。警方到位了後就講，因為這附近路口的監視器攏是歹的，互當事人感覺講是安怎警方的監視器無作用，可能抓袂到賊仔。我覺得他應該是隨機，因為他的目的就是錢而已。對，貴重物品，對，其他東西他都沒有。損失了哪些東西？沒有損失，基本上就是現金，就是只有路口會有監視器啊，但是他們就說大部分都是壞掉的。詢問屏東市公民家厝邊頭尾，兩邊巷仔口攏有裝監視器，管理權佇里長遐，較舊的是以早裝的，有的確實故障。不過現任的里長講，113年就有申請經費裝新的器具，運作正常。里長嘛有提供監視器的畫面，證明是好的。但是當事人和警方頭尾攏無去找伊調畫面。壞掉是前里長他所裝的監視器壞掉，我所裝的監視器是好的。他們完全沒跟我反映啊，也沒有說他們家遭小偷啊。警察甚至警察也沒來跟我講啊。全力偵辦中。有關外界關切監視器影像部分，警方目前正鎖定具關鍵影像的周邊位置。分局表示，因為主要的車路才會裝警方的監視器，一般巷仔內若有需要，會當家己設置。但是，互民眾較無法度接受的是，着賊偷是公訴罪，警方無到詢問，就直接講可能攏歹去，會互一般的民眾觀感無好。記者柯明哲，屏東報道。